好，来继续来看台北市议会为着普发现金的议题是冤假真厉害。民进党团质疑台北市政府两套标准，无愿意甲超收的税金还予市民，所以伫一读的时阵，全部以有意见为理由，甲包含着总预算在内的17项的法案暂时来按下。国民党议员詹委员批评，讲这个沟通的手段有真侪种，但是甲法案来按下，这会伤害台北市民。140-197案有没有意见？好，有意见赞歌。140-198案有没有意见？有意见赞歌。总一部北市府将包含总预算案在内的17项提案送交议会一读，不过拢靠民进党议员颜玉芳以无意见的理由暂时按下，原来拢是为着抗议这件代志。多拿了408亿，蒋万安市长说他没有钱可以发，这很奇怪啊！所以啊，不要双标。不是的，议员就是双标，你完全搞混。台北市长蒋万安和民进党籍议员简书培占的遐里，对北市府讲要同齐对中央普发现金，两边无共调。民进党团主张，为2022到2025年，当年扣的税有计毛加半户北市府，4年拢总408外亿，因主张这拢是来自人民纳的税金，按照台北市244万的人口数来算，大人会当搁普发1万6000块。没有，中央是超收的税收在普发现金，但民进党议员是要台北市政府用老本来发，我觉得完全不合理。中央普发1万，昨开始登记，各地真侪议会党团嘛讨论到要加码，不过台北市议会和市府拢无共识，民进党团则采取抵制手段。其实民进党有很多手段可以跟蒋市府沟通所谓普发预算的相关的内容，以及所谓普发的数字是多少。那目前为止呢，我们没有看到市府将这增加的统筹分配税款的部分编入预算送到议会。就算加码破坏是议会拿到党团的共识，北市府的态度大正的好决加码提案，即马嘛会议题本身烧到其他法案，就看未来蒋市府如何改套。Hello， 我是易景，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